我是 Kimi 吴雨冰。你看我牙齿已经快长出来了，我在很努力的等它长出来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这个。哇哦，这个好像是海边的嘞，海边沙滩，沙滩有游泳圈哦。有游泳池。号码是什么？啊？号码是什么？号码是4870。什么是4870哦4870。 4870哦，那边有写30个什么？里面有30样物品。 30样物品好多哦。刚才你眼睛红红是什么事情？我一看到这个，我就想起了我的波比。你的 Bobby 是什么 Husky 就是这个。这个是 Husky 来的咩？有点像。有点像，所以你刚才打到的时候你就酷酷了。要哭哭了啊。真的打开吧。这个是爸爸和狗狗。爸爸和狗狗。其实还有一个哦，可是大姐说下一个视频才放。OK， 下一个下一个视频才开箱。哇，好多东西，真的有。OK， 你要变出来先嘛，我不要等你慢慢拿。 OK， 我们变出来。魔法变。你看我变出来了。哇，好可爱哦。好可爱哦！哇，这里有小卡片给他玩的，刚才妈咪弄了。小卡片，哇，真的好可爱哦。这个什么？这个是orange， 然后苹果、香蕉，然后这个是里面好东西哦，你们看好了。什么东西？三明治。哇，很香。你修到没？你可以拿出来放在盘里面哈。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。这个是把它盖在沙滩上的沙，然后就可以造出这个咯。那我看看可不可以盖上？不可以。对呀，它就是做来这样子嘛。然后那个小的也是这样子盖咯。沙堆。这个是那个什么挖沙的那个。我看不到，你是弄。哇，好可爱。然后这个是 Husky 爸爸。可是他那边没有写 Husky 嘞。还有一个小球，赌。OK， 还有什么？果汁。果汁。还有书包。还有这个。这个等一下妈咪才弄，因为这个是插进去这个沙的。哦。你看这边有啊。好可爱哦，还有冰淇淋耶。对呀，好想吃冰淇淋。好吃。吃。还有这个。什么？小玩家游泳圈。你给他戴看，给狗狗戴看。哇，你可以吗？它太肥了，跟你一样，肥肥的，有吗？好可爱。好可爱的小狗。不可以骑在爸爸头上的了。然后后面的这个呢，围起来的哈。这个叫。感觉好像可以给他们换衣服。这个是可以给他们围攻，不给这些东西。然后这个是地毯，这样子放草系。这个餐具。这个等一下我才去剪美美的出来。好。还有这个什么？还有这个是那个什么可以晒太阳的那个椅子啦，躺椅也是折椅，它可以折起来的，你看。那边还有白那这样子折起来。几可爱，我做的好像哦。这也太可爱了。是不是森林家族？它做的很细，很可爱。你喜不喜欢？你要谢谢谁？谢谢我的女神送给我的。不止你的女神哦，还有家里2、3个女神，还有狗狗，还有二姐。你懂她告诉你什么吗？520快乐！你知道520是什么？身体健康。祝他们身体健康。你懂什么是520吗？就是母亲节。不是，我爱你。爱你。对嘛？520是我爱你嘛。好了，等一下我再去拍起来，把它组装更美，才拍照。OK。然后你要说什么呢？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我，我的名字叫 Kimi 吴雨冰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下一个系列你要介绍谁？介绍你们要留意哦。要留意哦，要点赞关注我哟。